北冥有声，欢迎收听由阅文听书出品，北冥有声录制的《我有一座恐怖屋》。第380集，陈哥搭上了一辆奇怪的搬家货车，可还没等他弄明白怎么回事，李振的电话打来了。李振告诉了陈哥，雕塑正是用来运送尸体的，并且给了陈哥四名嫌疑人，高医生也是其中之一。借助雕塑藏尸运尸，这对别人来说看似高明的作案手法，真正实行起来存在很多漏洞。如果高医生是凶手，陈哥觉得他会用更加完美的手段来进行犯罪。李振的声音有些疲惫。我没有去过高医生家，但我知道他喜欢那些反差很大、极具视觉冲击的艺术作品，也知道他的车子在马英姐姐失踪前几天的深夜进入过九江医学院。他对学校很了解，避开了所有监控，我们也是扩大了排查范围后发现他的车子在学校周边出现过，随后就好像消失了一样。我们对比了附近的所有监控探头，得出的最后结论是，在这消失的27分钟内，他进入了学校当中。等一下，那有没有可能是别人开着他的车子，利用他的车子进行犯罪？这正是我接下来想要说的事情。这个案子的凶手很可能有两个。两个？无论高医生是不是凶手，他的车子在那个时间进入过学校是一个事实，而能够开着他的车进入学校的只有两个人，一个是他自己，还有一个就是刘哲。你是说刘哲的姐夫就是高医生？没错，这其实是一个双重犯罪，杀害马颖姐姐，想出通过雕塑运尸的人是刘哲，具体实施的应该也是他，但是这个人很蠢，暴露出了很多线索，如果只凭他自己来完成犯罪的话，要不了几天就会露馅。可奇怪的是，我们翻看了当年的案宗，警方调查时能想到的所有线索都被人掐断，更恐怖的是，有些线索就是在警方赶到几个小时之前才消失的。黑暗中就好像有一只无形的手在干扰着一切，刘哲根本做不到这些。我从警十几年，在我印象当中，唯一一个能做到这一切的人，那就是高医生。可是高医生为什么不惜自己出手，也要帮助刘哲掩盖罪行？李振似乎知道陈哥想说什么，提前开口。刘哲是高医生妻子的弟弟，也是高医生妻子唯一在世的亲人。高医生的妻子在7年前因为车祸去世了，照顾好家人是他妻子最后的愿望。陈哥不是高医生，他无法体会那种感觉，所以他并没有在这个时候开口。陈哥，我知道你和高医生关系不错，但我希望你能在这个时候理智一点。我此次给你打电话就是严对的意思，我们怀疑高医生有问题，但是所有线索和遗漏都被他处理得干干净净，我们现在仅仅只能算是怀疑。你们想要我做什么？李正委婉地说出了自己的真实目的。高如雪是高医生唯一的女儿，也是他最疼爱的人，我们在没有证据的情况下去接触高如雪，只会让高医生变得更加谨慎，所以这件事只能你去做。高如雪是一个突破口，你救过她的命，所以我们需要你去找高如雪打探虚实。陈哥一直以来都是自发的到处见义勇为，这回被警方正式受命，突然还有点不适应。让我去？只有你最合适。李振又跟陈哥聊了许多，他并没有强迫陈哥，只是有这么一个提议。挂断电话，陈哥坐在漆黑的车厢当中，他神色极为复杂。刘哲的姐姐就是高医生，也就是说芳华苑小区3004房的真正主人是高医生，那个装满他鬼屋资料的笔记本电脑是高医生的，那天在医院里从游客身上弄走视频的也是他。陈哥没有去思考要不要帮助李振，他在想一个更可怕的问题。高医生就是怪谈协会的会长。身体随着车子晃摇，
路况很差。陈哥拿出自己的手机，翻找了几个星期前自己第一次去第三病栋时高医生发送过来的资料。当时他对第三病栋一无所知，拜托高医生去弄了一份第三病栋病人的资料。现在想起来，那份资料大有问题，根本不是谁都可以轻易弄到的，但是高医生却只用了很短的时间就拿了出来。陈哥看着资料，猜不透高医生的想法。那个时候他为什么要帮我？他仅仅只是觉得有趣，还是想要用半废的第三病栋来试一试我？张雅血洗了第三病栋之后，高医生和陈哥之间的联系明显变少了。在此之前，不管是门南还是笔仙的那个朋友，都是高医生带着陈哥过去的。十号拥有的特点，见过我的碎落医生面具，清楚警方的行动，手指修长，和我关系很熟，对九江法医学院很了解，称呼背上的尸体为妻子。陈哥发现高医生完全符合十号表现出的所有特点，仔细想一想，十号的嗓音也和高医生有一点相似。身高体型披着黑袍的十号和高医生慢慢重合。难道真的是他？陈哥手指握紧，他想起了自己和高医生一起去笔仙朋友家的情形。笔仙的那个朋友患有重度抑郁，陈哥将笔仙带了过去，缓解了那人的病情之后，高医生曾代替病人对陈哥说了一声谢谢。那一声感谢绝对是发自真心的。陈哥现在还能记起高医生说的每一个字，他真的无法相信这样一个人竟然会是怪谈协会的会长。医生，病人。仔细想想，怪谈协会成立的根本原因是想要帮助那些病人缓解痛苦，他们使用病态激进的手法去治疗自己，试图获得救赎，想要变成一个正常人。可是这么做的结果却是他们在地狱中越陷越深，直到最后已经不配被称之为人了。这一切都是高医生在暗中策划了。陈哥曾听怪谈协会的人说过，他们为了救治一个畏惧水的病人，就当着他的面将他恐惧的源头，也就是他父亲给淹死。这种治疗方法简直丧心病狂，根本不可能被世人接受，也只能在城市的阴影中才可以实施。握着手机，陈哥头一次觉得有些茫然了。他可以毫不犹豫地追着第三病栋的疯子吹，但是却无法对高医生下手。无论是当初对待门南，还是在面对其他病人的时候，高医生表现得都无可挑剔，能看得出来他是全心全意在救治那些人。人真的是一种很复杂的东西。陈哥靠着车窗，抱着怀中的白猫，顺着车窗缝隙朝外面看了一眼，天快要亮了。又开了一个小时，搬家公司的车没有进入市区，他把陈哥送到郊区边缘，就突然说有什么急事要赶往其他地方。陈哥被李振一个电话弄得思绪很乱，也没有多想，道了声谢就下车了。看着搬家公司的货车远去，被冷风一吹，陈哥才清醒过来。这个司机不太对劲。